首先，先欢迎大家来到三亚。之前其实我们联系大家的时候，很多人都问我这是个什么样的节目。首先要唱清《青春环游记》，它本身是一个文化探索旅游类的一个节目。然后我们这一次给它起了一个新的概念，叫《青春使用说明书》。你们每个人要去的地方，都是要去寻找让青春更幸福的方法，一起去体会这个青春的秘籍。每一期都有一个小主题，所以说我们第一集的主题其实是交新朋友。因为刻意请到玲姐，没除了沙溢哥之外都没有那么熟。话锋一转，怎么突然改主题了呢？程程，你是属于玩游戏比较在意胜负欲强的吗？还好吧，我没有那么太在乎。我们你可注意我们，我们几个胜负欲都可强了。我在王牌赢他们一下，天天外面造谣说我偷袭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我太能理解了。我那天去王牌，我还没等发挥呢，他说：“我告诉你啊，你怎么就把你赢呢？你这是不是当时就给我冷眼了？这怎么来了？不是你来赢的这个地方。”不是我吧，腾哥，你怎么这么爱赢呢？不好啊，直接给我教育了之后。来哪？我不吃，你来哪？你是真厉害呀、啊。哎，你们怎么都不吃了？你能拴到从头拴到尾，还是说 ？No，rien de rien，non，ça ne regrette rien，ni le bien。你是东北的一个叫裴且的，你知道吗？你是猛吗？一直吃，我吃火锅吃的少，特别喜欢吃。他为什么不能不吃呢？你吃火锅呢，需要时间吗？没那么多时间。对，你平时练会多练个斗争曲呢。啊，你平时自己还在家练曲子？对呀，我每天都练。我昨天晚上半夜又练2小时，然后最后那个。每天就最少2小时，啊，对，我在想那个，这个真的是酒店隔壁的邻居敲门，你以为你是朗朗啊？啊，好好笑，就有这种情况，硬梗。哎，这个好，因为大家一起出行嘛，这是个家族，所以我们得给家族起个名，这个名要伴随大家一季，参差不齐的一个家族还得起个名儿，青春六子。程程心想：你们还青春六子啊？青春六子，像青春六指，轩辕六指，轩辕六指，哇，是六指儿。哇，这只手啊，原来是六指。